本文作者番茄妈妈育儿师，我是番茄妈妈。因我的女儿叫小番茄，所以街坊邻居都叫我番茄妈妈。在没生小番茄的时候呢，我是一名中医育儿师，专注于给宝宝们用健康的法子调理体质。但是小番茄降生后，我便辞去了工作，在家里专注的带娃了。因为自己之前是中医育儿师，所以带宝宝格外的得心应手，有点食膜问题都能自己很好的解决。平时宝宝咳嗽，我都能用自己收集的食疗方解决，而且不伤宝宝的体质。上次胡子妈说胡子咳嗽了，一天到晚的咳，就问我拿了一个食疗方。后来她跟我说啊，那个方子也是神奇，胡子喝上2次就不咳了。这离子水1，往锅里加入适量清水，然后把洗前净的红枣放进去，开小火煮10分钟。2将梨洗净，去皮，去掉梨核，然后切块，将甘蔗切块或者切片3，然后把甘蔗和雪梨也加入锅里，大火烧开后，用小火加盖慢慢煮至20分钟。如喜欢雪梨脆爽口感，可以适当缩短炖煮时间。4加入适量的冰糖进去，这个根据个人口味来放。5把干桂花放进去，药店都会有的卖。6继续煮个5分钟就可以关火。7盛出来，稍微降温一点就可以喝了。止咳原理：梨仁肺清热，生津止渴，与甘蔗同用，增强润肺止咳作用，可治疗小儿肺燥咳嗽、前咳无痰、唇前咽前等。